们看这个日本药妆店好特别哦，有一个叫鼻腔扩张，因为有些人鼻中隔弯曲或长鼻息肉，常常会鼻塞，它都是贴在鼻子外面，但是它有一个弹性，会一直把鼻子往外这样开这样。你回去试试看。我们买回来了，我们来试试看。哦，20个耶，每个都长这样子。哦，要贴在这个地方，贴在这个鼻子这个转弯的这个地方两边，真的这样子呼吸会更顺畅吧？晚上睡觉的时候，对，好像有那么一点点啊。哦，有哎，我刚还觉得有一点鼻塞，现在你看我如果没有贴的话，本来这样，现在这样，神奇，对不对？现在是这样子，对不对？撕掉，你看我现在鼻子。好，贴上去，好，用力吸，有改善，不错，晚上睡觉就贴着睡觉吧。